世子之争向来如此。Hello， 最近在看 CZ 和 Peter Schiff 的辩论，很多人吐槽 CZ 没有正面回答 Peter 的这个问题，但是其实我觉得 CZ 说的还挺好的，因为我觉得所有的辩论不是要去回应对方，不是去自证，而是去找到对方的弱点。这个 Peter Schiff 他是比特币的怀疑论者，在推广自己的代币化黄金，然后他的逻辑是说把真金存在一个靠谱的第三方，然后代币就像小票，在以自己的观点去打对方的弱点，随时能兑回你的金条。他认为这个实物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并且代币化呢其实可以很好的转移。CZ 大表哥呢是在主张去中心化、无国界，不用信任任何的第三方。然后他的一些举证是，实物的黄金其实是没有办法肉眼分辨真假的。BTC 可以在几分钟之内不限地区的完成转换。例子去证明 BTC 的重要性。比如说一个非洲小镇的青年，他如果想要换钱，他可能要好几天，要去银行，要奔波很多地方才能换到钱，但他现在通过一个手机上网，他就能马上的转钱。CJ 是直接拿出这个金条给 Peter 说，哎，这个金条你能看得出来是真是假吗？然后比较有火药味的地方就是 Peter 会讨论到这个内在的价值嘛。 Peter 觉得这个既然是个东西，我觉得必须用它，那你 BTC 只能转来转去，这个哎好无聊呀，转来转去有什么用啊，就这种感觉。然后 CJ 说之所以这个黄金会变成这样，就会变成这个大家的刚需，其实也是几千年来人类对这个黄金的这个共识，是大家的信心构成的，不是说突然有一天我就对这个东西非常的坚定相信的。所以为什么不给新的东西一个机会呢？火药味最浓的地方是 Peter 说你这个就好像巨型的庞氏。我觉得 CJ 真的很厉害，就是别人在质疑他的时候，他还很淡定的说，我这个有3亿多的人啊，有这个开发者，有不同的这个角色。那他就早已经走出了所谓单纯的赌场这么个性质，大家已经是一个社区、一个生态、一个家园。这场辩论真的非常的漂亮，它是一个新旧能量的碰撞。就黄金嘛，是这个物理上的稀缺，我们人毕竟是生活在物理世界上，我们不可能离开这物质上的东西。然后 BTC 呢，它是一个数学上的一个稀缺，它主张个人的主权，无国界，这绝对是未来的一个发展方向。这个辩论绝对不是一个非黑即白的，他们在抢的并不是说以后必须谁是谁是 C 位，而是在抢一个储值权、发行权、结算等等。好的秩序其实目前也是正在越来越开放的。其实我觉得不管是屏幕前的你会有怎么样的选择，大家是值得知道有一个新的东西正在改变这个世界。然后真正拓宽的并不是说大家对投资的一个想象力，而是说对钱、对这个世界、对权力的一个想象。